太难了，连续3天给女儿跑学校咨询高中分数，走到哪里都是涨分。虽然不是最后的录取线，心里还是焦虑满满。对于卡在重点高中分数线上下的普娃来说，太难了。只能说好点的公立高中收分高，优秀孩子太多了，怪自己没有将孩子的学习习惯培养好。选择公立高中还是私立高中让我非常纠结。如果想省钱读公立，5+2区域只有4所普通高中可以选择，要么距离远，要么是新学校。如果想省钱又想读重点高中，只能选择离家远的周边郊县省一高中就读。最后的选择就是私立高中，费用贵，便宜的5万多，贵的7、8万，再算上补课，1年的私立保底费用妥妥的10万块。前期小学、初中私立费用投入太多，未来孩子的教育费用还有大笔投入在本科。对于处在经济下滑期的家庭来说，现阶段的教育支出必须用在刀刃上，这也是让我纠结的原因之一。其实我家是普娃，无论读公立还是私立，3年后高中的天花板我一眼能看到，3年后的出路在哪里，升学路径需要提前规划，这已经摆在我面前了，着实让我抠脑袋。